给大家带来一首《金磊》这首神曲，送给你们，希望你们喜欢。啊，喊得好的话，666飘起来，不要停啊！谁停，我把他踢出去啊！踢出去5分钟，面壁思过。这通天修为天大地陷，这金锤子电，这神宗火焰九天玄剑惊天变，不云我蛇品沙场的轰啸焰一顿，断情自古空余恨，我少神弯月刃，这天地冷血气腾三合同，大权我所得，三仙是否修成魔界，出窍解滂沱，顶太极八卦乾坤万物星象命中现，他惊天大主拼杀百万军中灭硝烟，九宫八卦尽在我手，万物寂灭三合斗，三魂七魄生死大权由我掌控，妖猫吼金人斧虎斩我手，杀伐尽在某龙口，杀宗教人以多情世界，万物如刍狗，笑看红尘人世间，毕生修炼为成仙，何等屈服这苍天，我神通盖世收顶尖，功成名就这天地前，只为你而你忘情不义，必自比我此生者求者宗义，扬帆持刀杀入军中，则取上将的头颅，只为光复我东吴，再次踏足这江湖，我大权手中握，脚踏云中鹤，做蛟龙乍现群雄，尽色灵隐之中血飘落，很给力很给力啊，666没停下来啊。